好，我们上课吧。我们来看这几个讨论题目来着。第一题，Mrs. Smith 如何描述为什么 Anne 这么欣赏他？这一题没有人选，所以由我来讨论。我们上一周有读这一页，这个第17章的开头，还有讲说 Mrs. Smith 就是，是 Anne 的老同学，现在是寡妇，然后。瘸了，又不能走动。那答案其实就在接下来上次没看到的地方。所以她是寡妇，穷，然后 her husband had been extravagant，她先生挥霍无度，and at his death about 2 years before had left his affairs dreadfully involved。所以 affairs 就是。事业原本现在讲是事业，但是当时意思是说，就是各种关系。这边讲的是，譬如说商业关系或者是什么金钱关系。Dreadfully 是强调是 involved，那这边就是说关系还没结束，牵涉很多东西。那所以就是错综复杂的关系网络当中，中间那个人死了，那这些关系要怎么了结？所以就由他自己要处理。She had had difficulties of every sort to contend with，各种麻烦都惹上，都要处理。And in addition to these distresses, had been afflicted with a severe rheumatic fever，发高烧，然后那个关节炎，因此他现在就不能走动。然后所以来 bath 是来泡温泉的。那因此他这边讲嘛。Almost excluded from society，基本上就是跟那个社交场合完全就没有关系的，他没办法出去走动嘛。所以这个是他的处境。那 Anne 这个跟他重逢的时候呢，接下来就是这一段在讲两个人的变化。这边先讲 Anne 嘛，12 years had changed Anne from the Blooming, silent, unformed girl of 15，繁花盛开，静静的，然后还没有完全成熟的15岁女生，现在变成 the elegant little woman of 7 and 20，现在27岁，很优雅的小女生的小女性，不能说小女生。那 Miss Hamilton，当年的 Miss Hamilton，现在又变什么样呢？当初是非常健康，health and confidence of superiority。当年是 Anne 的学姐，所以有学姐的自信。现在却变成 poor, infirm，就是有残疾，helpless widow，receiving the visit of her former protege as a favor。To receive a visit，接待嘛，protege。中文通常翻接班人，但意思这边有一种就是后继来者的晚辈，as a favor，所以就是那个权力关系反过来了嘛，原本是学姐的，现在占下风。所以虽然如此，但是 Anne 还是很欣赏 Mrs. Smith，她看到什么样的人呢？Anne found in Mrs. Smith the good sense。And agreeable manners, which he had almost ventured to depend on. 所以这个是他当年就很仰赖的部分，当年的 good sense 有头脑，agreeable manners 有礼貌，没有变，而且还有 a disposition to converse and be cheerful beyond her expectation. 他个性中又愿意又善谈，然后又乐观。远超乎 Anne 能够期待的，人家处境都这样子，他还能够维持这样的个性，所以他这两句就接下来这两行就讲这件事情。不管他人生中遇到了什么样的事情，或者现在什么样的处境，通通都没有 closed her heart or ruined her spirits，没有让他心灵封起来，没有让他精神毁了。所以这是其一。啊，所以这次谈一谈，然后 Anne 就回去了。那下一次来拜访的时候，in the course of a second visit，
She talked with great openness, 侃侃而谈, and Anne's astonishment increased. She could scarcely imagine a more cheerless situation in itself than Mrs. Smith's. 就是她能想象最糟糕的处境就是 Mrs. Smith 现在的处境。然后又再强调一遍 She had been very fond of her husband, 本来很喜欢自己先生的。She had buried him, 却把人家埋起来了，就挂了嘛。She had been used to affluence, affluence 是 wealth 的意思，财富。It was gone. She had no child to connect her with life and happiness again. 讲到这边，又要想到第一章讲那个 Anne 的母亲的刻画也是这样子嘛。虽然自己不是很乐观，但是毕竟有孩子有家庭，所以还算过得去。那这边他就讲 Mrs. Smith 连个孩子都没有 ，No relations 没有亲戚 ，to assist in the arrangement of perplexed affairs。处理他亡夫的事情没有亲戚能帮忙 ，no health to make all the rest supportable， 也没有健康可以仰赖来支撑他去处理这些事。Her accommodations， 他住处 ，were limited to a noisy parlor 客厅 ，and a dark bedroom behind， 所以他住的这地方只有两房，一个应该说一厅一房。With no possibility of moving from one to the other without assistance. 而且他走不动，所以他从那个卧室出来客厅，然后从客厅回到卧室，都仰赖护士要把他搬进搬出。Which there was only one servant in the house to afford. 所以也许他护士来帮忙，也许就是他住的这间公寓，整间公寓，整栋公寓只有一个仆人能够帮他做这些事。And she never quit the house. Quitted 这边是离开的意思。She never quitted the house, but to be conveyed into the warm bath. 她离开这个住宿唯一的原因就是去泡温泉，不会因为别的事情离开。Yet, 所以终于来到正面的东西了。In spite of all this, Anne had reason to believe. 各种迹象告诉她。That she had moments only of languor and depression. 慵懒忧郁只有片刻 moments only. To, 这个 to 是 compared to, 相较于 hours of occupation and enjoyment. 有事情可做，有事情可以享受，有数小时的时间都这样子，过。How could it be? 那样呢？然后所以 Anne 就观察，然后终于发现 ，This was not a case of fortitude or of resignation only. Mrs. Smith 能够做到这样，不只是因为她坚韧的个性 fortitude， 或是接受现实 resignation。Resignation 这个字我们现在还是会这样子用。Resign 是辞职，但是 be resigned to 被动是接受状况、接受现状、接受这个样子。所以不只是因为他坚韧，然后接受现实。Here was something more. Here was that elasticity of mind, 心灵有Elasticity 是弹性，就意思说他不会思考卡在负面的东西上面，比较柔性弹性的思考。That disposition to be comforted， 而且个性愿意去寻找慰藉。That power of turning readily from evil to good， 有能力可以从负面的转向面对正面的，看向正面的。And of finding employment， 这边不是职业哈，这边是有找事情可以做。Which carried her out of herself， 让她置身事外。而这一切 ，which 是指这一切 ，was from nature alone。
这个人是培养不了的、啊，这个是天生有了才能够这样子做。好，所以回到这一题，要怎么描述 Mrs. Smith 这样的人？可以说他是在人生最低潮、最处境最糟糕的时候，都能够找到人生正向的那一面，然后很愿意去看破他的处境。如果你还记得我们读《Paradise Lost》的时候，第一卷那个撒旦就有讲嘛，他靠他的心智就可以把地狱看成天堂，类似这种感觉。然后 Anne 也就是因为才如此欣赏 Mrs. Smith， 所以这个也呼吁我们上一周讲 Anne 如何看人，上周还是上上周，他在跟 Mr. Elliot 讨论说什么样的人才是最好的伙伴，然后他们都同意说好的伙伴不是贵族啊、身份地位、金钱，而是善谈、机智、见识广阔，所以偏重个性嘛。那这边 Anne 也是啊。他父亲非常不同意 Anne 来拜访这个老朋友，说觉得说这个瘸子寡妇穷人有什么好拜访的，但是 Anne 就看到这个人就是非常高尚的个性，非常其实讲成那个天父祝福也是可以嘛，因为他这边讲的嘛， It was the choicest gift of heaven， 这是上天赐的福，最好的福气， choicest 是 bestChoice 是选择嘛，所以意思就是如果你能选的话，做出最好的选择，提供你最好的选择就是这个，所以是经由 上天挑选过赋予他的 一种个性，所以 Anne 就特别赏识这样的人。大家可以吗？好，那我们来看第二题，八卦。Mrs. Smith 觉得八卦很有价值，你们觉得对？所以我们来看这个103，这一题是今天最热门的一题。我猜可能是因为第一题比较那个没有提供页码，然后第二题就是第二个，所以大家都选第二题。好，所以我们可以从102的最后一段开始看，我找一下在哪里比较好，从哪边开始比较好。好，我帮你们摘要一下好了。他这边在介绍他的护士嘛 ，Nurse Rook， 然后在讲说 Mrs. Smith， 他讲说平常没事他就在家缝纫啊，制作一些小玩意儿、小铃铛啊，然后就请 Nurse Rook。因为他在别的地方也有去照顾其他病患，就是去照顾人家的时候顺便看兜售一下这些小东西，然后借由这样的方式让 Mrs. Smith 有微薄的收入，然后就讲说 Nurse Rook 他为什么能够做这件事呢？因为他个性就很善谈啊，所以就是照顾的每一个人他都知道该怎么跟人家交谈啊，然后这个就有听到各式各样的消息。从这边102后面，Hers， 这个是 Nurse Rook。Hers is a line for seeing human nature。她的职业让她看尽人生百态。她这个是所有格，是因为她说 her job， 她省略了 her job is line， 这边就是 a line of work， 她的职业。这个现在英文也会讲 a line of work。她的职业就是那种让她看尽人生百态的职业。And she has a fund of good sense and observation. 她有源源不绝的，就是好头脑，然后有观察力。Fund 我们现在讲基金，它这边就是比喻嘛，就是有很多。Which, as a companion, make her infinitely superior to thousands of those who, having only received the best education in the world, know nothing worth attending to.他个性有这两个优点呢，就让他远远胜过成千的那一些接受过全世界最好教育但其实什么都不懂的人。
什么都不懂，就是 know nothing worth attending to， 不知道应该留意哪些事情，不知道应该注意哪些事情。用中文讲可能就是书呆子嘛。Call it gossip if you will， 或许有人会讲这叫八卦。But when Nurse Rook has half an hour's leisure to bestow on me， 就是当 Nurse Rook 她多出一点休闲时间 ，leisure 是闲暇时间，然后愿意花这个时间跟我相处 ，to bestow on someone 就是给人，她愿意把她这半小时的休闲时间提供给 Mrs. Smith， 跟她互动，跟她交谈。这个时候 ，she is sure to have something to relate that is entertaining and profitable。Relate 是传达、转达。Entertaining 很有趣 ，profitable 有收获的，不一定是钱哦，任何收获都可以用 profitable。Something that makes one know one species better， 能够让自己让人更了解人是一个什么样的物种。One likes to hear what is going on， 人总喜欢知道就是最近发生什么事。To be au fait， 意思一样，只是法文。As to the newest modes of being trifling and silly。也喜欢赶上一些无聊的时髦。Trifling 是无意义的，没有重要的，不重要的。现代英文里面，如果你懂一点黑人俚语的话 ，trifling 的意思是劈腿。To me, who 这个是 Mrs. Smith 在讲话。To me, who lives so much alone, her conversation, I assure you, is a treat。就是像一个糖果一样。像一个糕点一样。好，稍微讲一下文法，你会发现 live 明明他讲的是自己是一个人单数，为什么 live 没有加 s？ 因为他这边讲的是像我这样独自生活的人，所以虽然讲的是一个人没错，但是他讲的不是某一个特定人，他是。譬如说假如这样的人，所以其实这个是假设语气。英文的假设语气，我们现在那个文法课学的都是条件假设， if 怎么样 then 怎么样，但其实英文真正假设语气不一定有条件，它的那个动词形式长得跟原型动词一模一样，或是有时候是过去，简单过去是一模一样，看你的时态。最常见的就是现在条件假设还有时候还是会遇到这样的动词形式，譬如说假如我是一只鸟 ,if I were a bird, 为什么是 were 不是 was, 因为假设语气。所以他这边 live 没有加 s 是因为他是指这样的人。不是特定的，没有，不是真实存在的，就是假设你想象这样的人。好，所以 Mrs. Smith 对于八卦的看法就是看尽人生百态，然后而且蛮好玩的。And far from wishing to cavil at the pleasure， 所以意思是不想泼人冷水。Far from 人人不想 ,far from wishing 嘛，人人不想 ,to cavil at 嘲笑人家或者是诋毁人家。Replied,I can easily believe it， 这我可相信了。Women of that class， 那个阶级的女人，这边讲的是 Nurse Rook， have great opportunities， and if they are intelligent， may be well worth listening to。所以如果那样的女人够聪明的话，她们讲的话或许还真的值得听。Such varieties of human nature as they are in the habit of witnessing. In the habit of, 现在翻就是有这个习惯，但是 Anne 这边讲的意思是说他经常能够。那样的人，
经常能够见到如此的人生百态 ，variety 百态这个字出现的。And it is not merely in its follies， 而且不只是人的丑事。Folly 现在都意思是蠢事、丑事。It is not merely in its folly that they are well read， 他们了解的不只是人家丑事。For 是因为。They see it occasionally under every circumstance that can be most interesting or affecting. 这个 it 是人性 ,human nature. 因为他们见到人性，时不时见到人性都是各种状况 ,every circumstance. 不管是有趣的状况还是感动人的状况，他都能见到人性的表现。What instances, 案例 ,instance, 案例，现在统计学还会用这个字。Must pass before them of ardent, 热情的 ,disinterested, 跟个人没有瓜葛的，所以他是一个客观中立的观察家。Self-denying attachment, 自我不是否决啦，就是我们从名词来看 ,attachment 是情感。人与人之间的情感，所以他说这样的人时常见到两个人之间的情感是如此的热情，如此的无私，如此的 self-denying， 其实也是无私的，就是不利己，利他不利己的这种情感，所以这是好事嘛。 Of heroism， 英雄气概， fortitude， 韧性， patience， 叫什么，耐心，resignation， 面对现实，都是好事。Of all the conflicts and all the sacrifices that ennoble us most， 各种让人变得高尚的冲突跟牺牲。Noble 是贵族嘛，它也是高尚形容词，高尚的。然后 en 使怎样怎样，所以使高尚。A sick chamber may often furnish the worth of volumes. 一间病房往往能提供 furnish 提供数册的价值。Volume 这边是第几卷第几册书籍，所以他这边还是在比喻，就是书本知识跟人生的那个体验嘛。Furnish 这个字蛮有趣的，这个字跟 furniture 家具有关系。Furnish 原本的意思是为一个房间或房子提供家具，就是有一栋空房，你要搬进来，你要选家具这样子。所以延伸意思就是，这边有一个缺，然后你来提供东西。所以八卦的价值 ，and 截至目前蛮同意的，而且讲的就是更好听，各式各样的人生百态，是遇到挫折，遇到什么什么都表现的就非常高尚。Yes, said Mrs. Smith more doubtingly， 开始语气带着怀疑。Sometimes it may， 或许有时候是这样子。Though I fear its lessons are not often in the elevated style you describe。但我想八卦能够教人的事情常常没有你讲的那么高尚。It 是八卦吗？ Elevated 是抬高的，所以这边就是高尚。Here and there, human nature may be great in times of trial. 时不时，这边一下那边一下，时不时人性遇到考验的时候会升华。But generally speaking, it is its weakness and not its strength that appears in a sick chamber. It is selfishness and impatience rather than generosity and fortitude that one hears of. 所以说有时候变得高尚，但大部分其实都是什么自私、没耐心的一些就是卑鄙的行为。所以我们回到讨论题目，综合以上。就有些组别就觉得说，意思就是八卦很多都是垃圾，但是偶尔还是会遇到一些值得去
见识到的一些行径，就是叫什么来着，在猪圈里面找到珍珠那种感觉，这是英文谚语 To find the pearl in among the swine， 这是圣经来的。 Anyway， 这样的看法跟几个组别讨论，他们基本上也都蛮同意的。不过他们也有提供另外一个观点，就是说 Mrs. Smith 听八卦跟我们听八卦不太一样，因为 Mrs. Smith 她走动不了嘛，她唯一的消息来源就是这些八卦，所以她势必会从中看到更多正面的东西。不管你要说他无从比较起呢，还是他是不得已为了维持自己的心智必须要从中看到一些比较正向的东西，但总之既然这是他唯一的消息管道，他也不得不就是讲他有好的一面。我想这样的讲法应该也是蛮合理的。所以相较之下呢，就有一组讲说我们现在这个状况除了八卦以外还有很多其他资讯来源，所以其实我们自己生活中的八卦大部分都是垃圾，那个真正可贵的东西很少，少之又少，甚至没有。不过话说回来，读小说不就是在看八卦吗？我们看的就是人家所思所想，然后遇到的事情，然后如何反应。八卦其实就是一种，就像人家讲的嘛，人生的人的生活状态，人对于事物的反应。或许八卦的价值不在于八卦本身，而是在于我们如何看待它。这应该也是 Mrs. Smith 的故事能够体现的一件事吧。好，这题可以吗？ OK， 我们看第三题。这题也有人选 Anne 对于 Mr. Elliot 的批评合理吗？我们看一下106107。好，106最下面，这个是 Anne 在思考这件事。 Mr. Elliot was rational， 理性 discreet， 不张扬的 polished，圆滑的 ，But he was not open， 心胸不开放。There was never any burst of feeling， 从来没有情感的爆发。Any warmth of indignation or delight， 没有愤慨或者是欢乐的温度。At the evil or good of others， 不管人家的。看到人家的邪恶一面呢，还是为善的一面，都没有反应。他这个句型其实是交错句型哦，你有看到哦？愤慨对应邪恶，然后欢乐对应为善，然后就两个交错写在一起，通通都没有。This to Anne was a decided imperfection. 他心里决定说，这应该是缺点、瑕疵 ，imperfection 瑕疵。Her early impressions were incurable. 她对人家第一印象呢，无法改善。所以就是，刚开始遇到 Mr. Elliot， 他就有这些看法。然后之后听到周围的人都说人家多好多好，他都没有改观。Incurable 是无可救药的意思。他这边是讲那个印象无法挽回。She prized the frank， 她很重视坦诚 ；the open-hearted， 心胸开阔 ；the eager character， 积极热心的个性 ；beyond all others， 远胜过其他面相 ；warmth and enthusiasm did captivate her still， 她依然很在乎人家。有没有这个温度，有没有这个热情。 She felt that she could so much more depend upon the sincerity of those
who sometimes looked or said a careless or hasty thing, than of those whose presence of mind never varied, whose tongue never slipped. 他觉得他能够依赖人的真诚。什么样的人呢？有时候他也许看起来不太对，或是讲错话，或是讲话太快，但毕竟是真诚的，远胜过那一些做人完美 presence of mind， 是永远知道状况是什么，然后永远都能够调整，都能够反应得宜。而这件事情永远没有，永远一成不变。而他们说话 ，tongue 是舌头嘛，这边讲的就是说话，从来不说错 ，tongue never slipped， 从来不打滑，从来不讲错。他 Andrew 的第一种人，他比较能够信赖，真诚胜过玲珑。所以这个是第一点嘛 ，Mr. Elliot 做人做太好了，令人可疑。但后面还有第二点 ，Mr. Elliot was too generally agreeable， 他跟每一个人相处都很好。Various as were the tempers in her father's house， 虽说他父亲的房子里人的脾气各异，各种不同的脾气。He pleased them all， 但 Mr. Elliot 每一个都能讨好。He endured too well， 他忍受人家的待遇忍受太好了。Stood too well with everybody， 在每一个人的眼中地位都也是一样太正面了。He had spoken to her， her 这边是 Anne 嘛。He had spoken to her with some degree of openness of Mrs. Clay。他跟 Anne 讨论 Mrs. Clay 也算是愿意讲，就是表露他自己的看法，愿意开放一点。Had appeared completely to see what Mrs. Clay was about。当时看起来他完全了解 Mrs. Clay 在干嘛。Mrs. Clay 在干嘛？你们记得吗 ？Mrs. Clay 一直贴着 Elizabeth 的屁股，就是看 Sir Walter 愿不愿意娶她。And to hold her in contempt， 因而鄙视人家。And yet Mrs. Clay found him as agreeable as anybody。但是 Mrs. Clay 对他的印象还是很好，所以这是第二点，每一个人都能讨好，每一个人都能够让每一个人都喜欢他，即使他自己觉得很鄙视的人，他也能够让人家喜欢自己。Anne 就觉得这两件事情是缺点。那有一组选这一题，然后跟他们讨论之后，他们也觉得好像蛮有道理的，就是跟一个人相处，如果你看不到他的真实的感觉，没有一个真性情，确实像 Anne 讲的令人可疑。他到底在乎什么，相信什么？遇到状况的时候，你能不能信任人家？说不定。而第二点，这个每个人都能讨好，甚至你自己看不起的人也能讨好。这也可以算是一个缺点嘛，就是有一种没有叫什么交际上没有原则，或是说深一点，就是宁可压抑自己对人的感受，也不要失去任何跟人家交际可能得到的好处。怎么看都觉得 Mr. Elliot 其实就是油条啦。但是如果我们再往下看一段，就会发现Anne 的看法跟其他人不一样。Lady Russell saw either less or more than her young friend, for she saw nothing to excite distrust. Lady Russell 没有看到任何引起自己不信任的面相，所以 Anne 得到的结论是 ，Lady Russell 要么看到的比她少，要么看到的比她多。就是明明就是一样的人。Lady Russell 的评价不一样，那一定是 Anne 要么想太多，要么就是Anne 有些东西没注意到。
那我们知道在这本小说里面 Lady Russell 代表的就是一般人有头脑的一般人的看法，所以看样子那个时代那个阶级那个社会的人最在乎的就是那个外在做人的表现。 Mr. Elliot 在一般人的眼光，他这样子做是完美无瑕的，是最理想典型。但是 Anne 却觉得说，真正要跟一个人来往的话，他放不下这个心。所以其实 Anne 的心态跟我刚刚跟这一组讨论，他们也同意嘛。所以其实 Anne 看人的这个心态跟我们现在比较接近。从此也可以看到作者 Jane Austen 他在浪漫时期末期刻画一个重视情感、重视想象力、重视个人的修养跟见识、内心个性，的主角，也反映他那个时代的变化，从一个外在社会交际为主，变成一个内在个性为主的价值评断。好，我们要稍微加速一下。第四题， Louisa 摔了一跤改变他一生，同意吗？啊，有一组选这一题，他们也很同意。我们来看一下111页。第二段，帮你们简单摘要好了。所以 Louisa 一开始就蛮喜欢讨论海事的， A naval fervor， fervor 是热情，Naval 是海军的，海上的，所以他本来就蛮喜欢就是讨论海军的事情。所以那个跟 Bennick 他摔了一跤躺在卧在病床上面跟 Bennick 聊天，就有东西可以聊嘛。然后 Bennick 又喜欢读诗，所以可能就是带着 Louisa 也读一些诗，讨论文学，然后 Louisa 也就爱上文学了。然后因为 Louisa 爱上文学，所以他的个性也变了。 Louisa Musgrove turned into a person of literary tasteand sentimental reflection， 感性思索的人。所以不只是一个外在就是活泼好动的女生，而是也发掘她那个内心感性思考的一面。所以 Anne 得到的结论是 The day at Lyme, the fall from the car 意外 might influence her health, her nerves， 这个是精神状态， her courageher character, 个性 to the end of her life, as thoroughly as it appeared to have influenced her fate. 那场意外看样子改变她人生的幅度，就像改变她个性的幅度，就像是改变她命运的幅度一样广。那跟这一组讨论的时候，我们得到的结论是，其实这两件事情是同一件事情。因为他这边逻辑是说，他人会变就是因为一直跟 Bennick 聊天嘛。那所以不是意外本身改变了他，虽然他这边有提到什么心灵精神状态，但其实没有说明。他主要还是讲说，因为跟 Bennick 在一起厮混，然后就受他影响而变化。所以其实意外本身是间接的啦，主要是就是长期相处造成的改变。回到第四题，是肯定的，但是原因跟 Anne 想的不尽相同。好，第五题，这一题没有人选。Anne 终于得到结论说 Wentworth 应该还是喜欢自己的。120，我刚刚写多少？123页。这个就是他们去听那个演唱会的时候跟 Wentworth 对话之后得到的结论。所以他这一段其实在摘要前面几页发生的事情。好，所以 Anne saw nothing 这一段 Wentworth 离开了，然后演唱会开始了，但是 Anne 脑中什么都想不了，什么都看不见，全部都在想刚刚的对话。他想的是 his choice of subjects， 他啊哈，荧幕跳了一下。所以现在家里看的同学应该就没有画面了，你们就尽量跟上吧。His choice of subjects， 他选择的话题，他选择什么话题？
他选择说啊，当时在 Lime 遇到这件事情，一定对你影响很大吧？然后又开始聊 Louisa 的事情，然后又开始聊这个，他有提到说 Lime 发生这么悲惨的事情，你还愿意回去吗？感情的话题。His expressions，他的脸部表情，and still more his manner and look，他的就是表现的样子，然后他看起来的样子。Had been such 是如此，以至于 she could only see it in one light。它只有一种诠释，那个 and 只有一种诠释方式。His opinion of Louisa Musgrove's inferiority 不如人。好了，你们都知道我在讲哪里，我们就也可以看纸本。An opinion which he was solicitous to give. Solicitous 是积极的，所以他对于 Louisa，哎，回来了。对 Louisa 觉得不如人这件事情，他很主动的提出这样的看法，然后又提到 Benick，然后 his feelings as to a first strong attachment，提到 Benick 有提到 Benick 的已亡的未婚妻，然后讲说人家毕竟是什么当初的什么初恋，终身不渝什么的。这样的观点，sentences begun which he could not finish，话讲到一半讲不下去，his half averted eyes 不敢直视 Anne，and more than half expressive glance 偷瞄的时候表现得更多，all declared that he had a heart returning to her at least，that anger resentment 愤恨 avoidance were no more，and that they were succeeded。以什么继承，就是变成什么？Not merely by friendship and regard 是 respect 尊重，but by the tenderness of the past. Yes, some share of the tenderness of the past. 这句蛮好笑的，因为 Anne 就是这样想着想着，然后就非常热情的说啊，就跟过去一样甜美。后来自我修正了一下，哎，不对，应该是跟过去的甜美。的一部分而已，不是完全跟过去一样，因为自己就是冲昏头了，然后赶快就是退回来。She could not contemplate the change as implying less。她想这些变化只有一个结论：He must love her。好，所以这一题呢，蛮合理的。首先，我们知道结论就是他确实一样是喜欢 Anne，但是再来他表现的方式。Wentworth 其实算是蛮有礼貌的一个人，但是跟 Anne 就像 Anne 讲的嘛，他选这个话题，然后又觉得说 Louisa，他讲说 Louisa 这个人其实也还好，意思是说当初没有真的要娶人家，然后又讲说 Benedict 就是这么爱他的未婚妻，代表说他同意说一个人的初恋是永远的，然后他中间也有提到一句什么，就是我看能不能有没有时间回去看，他提说 Line 发生的事情。这么痛苦，Anne，你还愿意回去再去参观一遍吗？然后 Anne 说，When pain is over, the remembrance of it often becomes a pleasure。这个是122页。当痛苦过去了，对于痛苦的回忆往往变成一种快乐。讲的是 Lyme，那其实也在影射他们两个人之间以前的关系嘛。所以就是这两页对话，就是写的就是很精致啊。如果你们有空的话，真的要回去读一下。OK，所以这五题有要提问吗？好，没有的话，下周就要把这本讲义读完，然后会讲解期末考。好，就这样，下课。